Thank you.
大家好，我是威听。首先，李子嘉两局不敌安塞龙，让丹麦队夺得首分。首局开局，安塞龙打了一波5-1后，也是1-6进入半场。半场后，双方各得10分，让安塞龙以21-16拿下首局。第二局开局，双方7-7后，安塞龙连拿4分，以11-7进入半场。半场后，虽然李子嘉在13-9落后时迅速追平，并缠斗至22-22，但安塞龙还是以24-22拿下比赛。